大家好，我是波卡多。就在这几天，《七龙珠大魔》第二弹的主视觉以及预告片终于公开了，并且官网还更新了一些新的资讯。所以这次就要来简单整理解析新的预告以及资讯。这次解析会延续上次整理解析说明，那里会有说为什么这次悟空他们变小叫做迷你。还没看过上次预告解析的朋友，可以点右上角过去看看哦。那么就开始这次的整理解析吧。从这次官网更新后就可以得知，这次《龙珠大魔》的冒险舞台为大魔界。这样就跟我之前预告解析猜测一样，确实要去魔界没错，并且应该就是鸟山明老师以前所设定的魔界。这边来顺带说明，鸟山明老师所设定的世界是一个球体状的，中央的大球就是我们称之为的阳间与阴间，界王神则是会从外侧的界王神界监视，而世界大球体的下方则是由与界王神界相对应的存在的魔界，那里应该就是这次的冒险舞台。而那边其实很早就有设定，是有着掌管邪恶面的魔界王神的存在，或许在大魔魔界王神会出现也说不定。之所以被称为大魔界，猜测应该是魔界是由很多小魔界所组成的吧。毕竟之前就有流出第三魔界的资讯出来了。而官方这次的视觉图也将上次公布的戴着斗篷名为假面魔人角色，将他的样子正式亮相，就跟之前流出的资料一样，是位可爱的女孩。她的名字为邦吉，应该就是由花三色堇而来的。除此之外，视觉图的上方还可以看到，上次就已公布应该是魔导士的戈玛，以及之前迟迟一直未露脸但身形很像界王神的角色，这次终于公开他的样子，确实很像界王神了。从等等会说明的全新预告里也会出现他完整的样貌，而从这里也可以直接看出他跟界王神的差别就差在没有戴耳环，所以从这边就可以肯定他应该不是从其他地方来的界王神。这里再快速的跟大家说明龙珠里界王神他们种族的设定，界王跟界王神都是从天界某处的界星星里面的界树上的树果所生出来的新人，界王是从普通树果所诞生，界王神则是从金色树果，另外不良的新人则是会被送到魔界王处。补充说明完后再来回到这位，虽然无法确定他是否是被派去魔界的不良新人或是魔界王神，但以他的样貌来说，可以肯定的是他一定是跟界王神一样诞生于界星星，由果实而变成的新人。那以目前官方资料来看，这次七龙珠大魔首播将会是在日本10月11日星期五晚上23:40，而在10月6日东京则是会有先行观看活动。看完官方资料后，那紧接着就来看看这次新预告片的解析吧。ポルタラとドトルシー、プピリとパロ。ポルタラとドトルシー、プピリとパロ。预告一开始就发出像是召唤纳美克星神龙波伦加的咒语，但仔细听大概就只有最后两句是一样的。这边就放上波伦加的召唤咒给大家比较看看，是不是很像呢？但仔细听的话可以听出来其实是不太一样的，所以个人猜测这有可能是大魔界里在收集其魔界里的龙珠后所需要念的咒语，或许大魔界有着不同于以往的龙珠以及新登场的神龙。而伴随着咒语的画面则是有好几个场景，大多都是之前出现过的场景，只是不同的角度或不同时间的画面。除了这些，则是还有一棵不知道怎样的大树，不晓得这树是不是有特别的功用，或者这就是诞生界王神界王长在界星星的界树。紧接着就是悟空他们被某种阴谋变成迷你后惊讶的画面，其实这些画面在之前预告就有出现过了，那这里就快速的带过。比较值得一看的就是变成迷你的普悟终于出现在预告里了，之前只有在官网才有公布他变迷你的样子而已。然后可以看到的是变成迷你的布马因为变年轻而开心呢。最后有画面则是悟空被弹飞出去，达尔跟上去的画面。那从后面预告片的片段来看，这应该就是悟空跟达尔对战时的场景。后面预告达尔使用极客炮的样子，其实之前预告就有出现过了，就是悟空与达尔对打对轰的场景。这几个画面如果接起来，就大概会变成以下这样。大概就是这样子了吧，猜测这场对战应该就是他们变迷你之前的事情。ドラゴンボールを使うか。恐れるものは全ていなくなりました。そろそろね。随后的画面则是普悟篇最后悟空对小普悟使用元气弹的最后一集。比较值得注意看的是后来在神殿上的画面，仔细看神殿上有五个人影，看得出来分别是天天跟波波，还有应该就是新角色戈玛和戈玛身旁的新人。
但前方还有一位是拿着拐杖的人，其实看起来有点像是纳美克星人的装扮，猜测该不会是从比克身体里分出来的前任天神呢？毕竟之前预告就有出现，很像是老年比克大魔王或是天神的眼睛，所以猜测这可能是前任天神的机会应该蛮大的。不知道有没有这个可能，就是哥玛想要请他做些什么，于是将他从比克的身体里面分离出来啊。再来就是悟空一些打斗画面，然后就是哥玛以及他旁边很像界王神的新人正面的脸庞，仔细看他的穿着其实跟达普拉蛮像的，不知道他们两个会不会有关系。从他们对话中有提到龙珠来看，有可能真的有魔界龙珠会出现，也不无可能。是说第一个预告里有一个偏女性角色的眼睛，原本以为会是这一位新人，结果不是。不过这次预告后来有出现一个新角色，一位神秘的女子，对一下之前的那个眼睛应该是她的才对。依她的样子判断，她有可能是大魔界中的魔人或魔导士吧。在猜测这次冒险的真正的幕后黑手，可能不会是预告一开始出现的那两人组，反而是她呢？じゃあやってるぞ。俺はグロリオ。頼みがある。パンチだ。よろしく。パンパカパン。なんか面白そうだな。预告中再次有出现之前预告就有看过的悟空他们在普屋篇的画面场景以及魔法阵。从画面只有魔人普屋篇来看，大魔故事应该就是与普屋篇有息息相关了。然后就是这次主要冒险的四人组的画面，分别就是格罗里奥、邦吉、迷你星恩、迷你悟空。格罗里奥那边从背景来看，就是上部预告来神殿的画面，从他所说有个请求来看，悟空大魔冒险应该就是由这个请求才前往魔界的。然后画面里有一段是星恩不知道在念什么，可能是什么特别招式吧。是说跳下去的场景是没有看到邦吉的，而是一个奇怪的东西，该不会邦吉有着变身术吧？随后就是一堆新角色出现，有像是奇怪的海底生物的，长得可爱的，喝茶的，胡子老头，还有狼形以及光头大胡子，种族帅气战士，猜测这些应该都是大魔界的居民，所以看来魔界的人种样子的变化还挺大的。而这波预告除了迷你悟空有战斗画面外，居然迷你达尔跟比克有展现一下身手，之前的预告中都没有看到他们出手，想说这部他们应该没有什么表现吧，但居然还是有战斗场景。不过我猜测他们大概就只有悟空他还没有冒险前有表现一下而已。另外原本猜迷你悟空可能是没有办法变身成超级赛亚人，结果没想到这个预告直接将我狠狠的打脸了。除了能变身成超级赛亚人外，还能变身成超级赛亚人2，并且直接用出龟派气功，完全是把猜测大魔力不能变身不能用气的我连打得十分的肿啊。但这个打脸我还能接受，毕竟缺少了变身，龙珠就好像少了一位。并且不得不说，这里的迷你超赛悟空的画风真的很有鸟山明老师的风格，就说比较少刘海的超级赛亚人2都出现了，那或许可以期待迷你的悟空有机会变身成长发的超级赛亚人3呢。那以上就是这次龙珠大魔新出来的预告的简单解析整理啦。这几次的预告看来，这个大魔里面出现场景真的好多，而且出现不同种族的样子的人物也是一堆，看起来这次大魔冒险真的会去很多的地方，然后会遇到很多不同的人呢。感觉可能会比 GT 一开始去宇宙寻找终极龙珠的冒险还要精彩，只是不知道会不会有新的龙珠出现就是。那各位觉得这次大魔会有机会出现属于大魔界的新龙珠跟新神龙吗？都欢迎留言跟我说哦。那我是波卡多，喜欢我影片欢迎分享和订阅，波卡影片就下次见哦。